看看你们买花踩过多少坑，怎么揭秘无良商家啊，让你自己去发现问题。咱们花友寄了一颗三角梅啊，他就不太会养啊，发到我这儿来，让我帮忙养一下。叶片枯萎的比较严重，我教你啊怎么去发现问题，是吧？咱们拆袋啊，植物到家以后，第一时间检查盆土啊，你去看一看，摇晃一下，看那个根儿是不是摇晃。如果没种实啊，咱们要把盆面土怎么样？往下去抠一抠，抠土的过程当中，你会发现这个土非常干啊。咱们整个拔根儿看一下啊，看见了吗？这是土，这是根儿，完全没有贴合呀，老铁啊，你这怎么养？这个就是我之前拍的三角梅袋装啊，这个育苗袋装的，把育苗袋给你拆了，往里一扣。那么咱们别冤枉商家啊，咱们把土倒出来，看看这个根儿到底长没出来。咱们挑一挑看一看啊，土里些些许许啊，袋装苗拆剩的根儿。来，咱就说这个花啊，你说你到家，它能不掉叶吗？能不黄叶吗？到家就开始救，所以说有些时候啊，你这花养不活呀，铁子啊。哎呀，你说。你又学浇水又学施肥的，跟你有啥关系呀？是吧？那个苗情占一半啊，你要谨慎，是吧？你买的没有卖的精，是吧？给你卖一个袋装的苗15，给你装到花盆里，周边添点土35。你说你买的你有卖的精吗，老铁？所以说我从中心出发点一直在教你们，你们要看根儿，看根儿，看根儿。很多人说看叶干巴了，你浇水呀，你施肥呀，根儿不吸收啊。所以说这个植物到家啊，你一定要把盆面土给它抠一抠，盆边露根儿。那么这个花这就是一直在花盆里养的，它在花盆里边抗性会强一些。你如果说盆边抠不出来根儿，那这个花很有可能就有猫腻啊，刚换完盆啊，刚上盆啊，是吧？那怎么解决啊？排水透气好的塑料盆啊，别种瓷盆了。你这本身这个花现在抗性太弱了啊，塑料盆，那么用的排水透气啊，这个保水性比较好的种茶拉活土，赶紧种啊，就别磨叽啊，你也不用去泡，你也不用去杀菌啊，那哎呀，就直接种啊，赶紧种，赶紧浇水，是吧？周边土添实啊，它现在处于极度缺水的情况啊，开卡长根的微生物啊，你可以稍微给它多来一丢，这个定根水啊。浇个5、6、7、8遍，拿到卫生间啊，渗一会儿，过一会儿再浇，一定要浇透、浇足。那么这时候卖家给你发这个养护卡啊，你就撇了完事儿了啊，放在明亮的散射光，缓几天啊，还是看叶片和枝条的垂直角度。叶片没有变化，斜上方向上长啊，大面积的叶片和枝条，它俩产生的角度，这个角啊，它小于90度，逐渐的增加光照啊，缓个2天。如果说它耷拉大于90度啊，咱们明亮的散射光，别缺水啊，一定不能缺水，对吧？这么能缓过来啊。三角梅还是比较皮实啊，你要遇到其他花这样，你就一变复活啊，再买一颗啊，买完还这样，再买再救，然后再救再死再买，再买再救啊，死循环。别忘了点赞关注啊！如果咱们给植物换完盆以后，它出现顶芽耷拉萎蔫啊，整体性的耷拉萎蔫不精神。这种情况不要慌，我来教你如何排查原因，以及如何去自救啊！咱们根据视频当中的内容详细去处理就可以。首先，植物出现顶芽萎蔫啊，叶片耷拉，它并不是缺肥的症状啊，咱们不要去往那个土里边啊，你这个水溶肥啥的你不要去用啊，你要了解本质，它叶片顶芽出现萎蔫，它就是失水的症状，缺水的症状，排查几点，然后逐一去侦破。那么第一点就是咱们换完盆以后啊，你有没有进行放在阳光底下暴晒？如果你当地地区温度比较高，再加室内阳台比较闷啊，阳光在晒的话，很有可能叶片蒸发量过大啊，导致叶片的萎蔫。咱们只要给它拿到阴凉的地方啊，可以往花土里边少浇点水。那么一般情况下，3到4个小时以后它会恢复。那么当咱们排除第一种情况，你没有阳光进行暴晒的话啊，咱们进行第二项排除。第二项排除，咱们检查盆土周边土是吧？是不是土虚啊？往下摁一摁土啊，根儿和土贴合的不好的情况下，根系短暂的吸收不到水分。导致的什么叶尖失水的一个表现啊，它就会耷拉叶。咱们可以啊把盆边的土是吧往下摁一摁。那么检查完第2个、第3个，咱们去排查定根水有没有浇透。
是吧？你换土的时候有没有浇定根水，是吧？咱们可以去再给它浇一遍定根水啊，小水慢浇，让它渗透一会儿，然后再浇一遍定根水，让土壤充分的吸足水分啊。这个时候咱们观察啊，过3个小时到4个小时观察顶芽有没有恢复啊。如果它恢复了没有问题啊，你就是这步做错了，是吧？如果没有恢复，咱们接着往下第4点排查，那么就是你换盆的时候，你有没有过度的伤根儿，是吧？比如把毛细根都开了掉了，剪刀夸一顿剪，或者说你洗根了，是吧？对根系伤害过大了，都有可能造成顶芽萎蔫的这种现象。那么如果是的话啊，如果你让我说中了是的话，那么干什么？咱们把顶芽的叶片啊，所有的枝条的顶芽叶片给它干什么？给它摘除掉，不要了啊。然后给这盆植物放在哪儿？放在你家阳光能照射到，哎，阴影看见了吗？这边是阳光，这边是阴凉地方啊，放在这个位置，让它慢慢的进行缓苗。然后咱们可以适当的放一勺咱们这个以长根为主啊，加快浮盆的这个微生物有机肥，给它撒在盆面。那么期间的过程啊，咱们土壤要适当的啊保湿一下，不要让这个土大面积的变干啊。如果第4点你也没有操作，那么就第5点接着往下排查，是吧？你原土球有没有梳理啊？你新土的土质是不是过细啊？瓷盆加细土，然后这个什么盆面的土盖的比较厚。那么如果是的话啊，咱们需要把盆面的土啊往下拿一拿，把原土球让它尽量的露出盆面啊，让根系更多的进行呼吸，是吧？然后也是注意观察啊，它顶芽有没有变滋润一点。如果第5点你也浅埋浅种了啊，你也适当的梳理土球了，那么接下来排查第6点啊，这个苗发来的时候有没有旱到，是吧？是不是旱的过猛了，土球完全干了，完全干了以后啊，也是咱们把顶芽给它摘掉啊，放在阴凉的地方去缓苗。第7点，你换土的时候杀菌啊、防虫啊、放药啊，是吧？包括施肥，咱有没有烧苗的一个可能啊？用量是不是过浓了、过大了，是吧？这些的话，如果出现的话，咱们就拿到卫生间，清水去冲洗土壤，一定要冲洗干净啊！大水去浇，多浇几遍，是吧？让水多流出来一点啊，让这个能溶于水的一部分物质吧，尽量的排出盆外，排出土壤之外啊。最后遗漏了一个第8点啊，就是咱们换盆的时候，这个根系你有没有过度的去晾晒啊？过度的晾根，毛细根死亡的比较多，它依然会出现整体打蔫萎蔫的现象。自认为总结的比较全面了啊，咱们换完盆以后有相同症状的，可以根据我的视频逐一去排查问题，那么对应的去操作啊。这时候出现这种情况缓苗，咱们要耐心一些，别忘了点赞关注啊。